测评熊猫羽壳冲锋衣，在钢铁丛林里漫步穿行，进入山野，把自己交还给自己。功能性测试：新衣服机洗3次以后，剪取大身、袖缝等8个不同部位的样品，使用设备加压，直到表面出现3滴水珠或大量渗水来测试防水性能。测出的不同部位防水性能都达标，可满足日常户外需求。洗后测试面料的防泼水性能有所下降，但少量水珠粘连的表现依旧能达到标准要求。制作好的式样，经过2轮透湿测试后，计算差值得出的透湿率远超国家标准。分别测试了外壳、内胆等状态下的保温率，均在标准要求的30%以上。耐穿性测试，经过马丁戴尔法摩擦1万次后，未发现单独的纱线断裂。耐磨的，测试的面料抗撕裂性15牛，符合标准要求。测试的面料摩擦色牢度，式样未见明显掉色。做工用料，面料手感较硬略色，上身挺阔感明显，会有一点摩擦响声。细节上设计有防风帽、可调节袖口等户外元素，拉链质感不错，也很顺滑。其他抽绳、胸章、臂章、刺绣等辅料细节质感都不错。版型试穿，经典修身的冲锋衣版型，女生也能穿出酷酷的飒爽感。这个绿色特别的小清新，满足户外需求的同时，也能作为穿搭单品。内胆单穿也蛮好看，修身不臃肿，蛮好的，给好评。完事拜拜。